大家好，为什么饭店的醋溜白菜那么好吃？原来有这么多技巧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准备一颗大白菜，掰开，准备一盆清水，把白菜洗一下，洗去灰尘和杂质，洗好了捞出，冲干水分。洗干净的白菜，菜叶与菜瓣分开，菜瓣给它拍一下，这样更入味。茄子切成片，切好后放入盘中，白菜叶撕成块。切点小料，三个大蒜切成片，切好后放入盘中，准备适量的干辣椒切成段，切好后放入清水中，给它泡一下，这样各出味不易糊。调个料汁，碗中加入一勺生抽，两勺香醋，少许的食盐，一勺白糖，加入适量的玉米淀粉，搅匀，锅烧热，加少许的食用油，调教好了也可以加猪油，那样吃起来更香。油热后下入蒜片、干辣椒，炒出香味，炒香后加入白菜帮，炒至带汁。白菜帮炒至断生后，加入白菜叶，翻炒均匀，把白菜叶炒软。炒白菜一定要大火快炒，这样出炒时不出水。白菜叶炒软后，加入调味料汁，大火翻炒30秒，炒出香味。让汤汁包裹在食材上，这样更加入味好吃。出锅前淋适量的鱼油，增加菜品亮度，翻炒均匀即可。好了，出锅中盘。美味的醋溜白菜做好了，酸辣开胃，脆嫩爽口，不出水。喜欢的朋友赶紧试试吧。